好，在一星、二圣路还有三都路这么大范围的气爆发生之后呢，在凌晨2点多，中央灾害应变中心已经派出了将近1500名的国军弟兄，以及400多部的各式各样的车辆进驻现场救灾，大批的国军都投入来救援伤患。爆炸后的前镇区林雅区路面被炸成了巨型壕沟。国军弟兄也一刻不得闲，凌晨开始，第四作战区1400多名国军官兵及400多部车辆同时出动救灾。暗夜中，靠着微弱手电筒灯光，从残破路面搜寻受伤的民众及义消，以及任何可能的生还者。甚至被炸开的车辆、翻覆的消防车，他们也不放过。以为黑夜过去，他们就能歇息。大清早，铲子一拿，就在满目疮痍的路面持续清扫。他们没有合眼，只有拼命跟时间赛跑，让惨重灾区早日恢复正常。记者高雄综合报道。